小鸟，我要去沙滩了。吉普说：“你想和我一起去吗？”当然了，小鸟说：“我喜欢沙滩，我都等不及了。”小鸟说：“我要去水里面玩。”我不是去玩的，吉普说：“我有工作要做。”你有工作要做？小鸟问。是的，吉普说：“我要去做一个船。”你要做一个船？小鸟问。你要去航海吗？不，吉普说，我们要一起去航海，在大海上。小鸟问。是的，吉普说，在大海上我们要去探险。啊，这个，小鸟说，你会坐船吗？小鸟问。我觉得我会。吉普说，能有多难呢？